用100期视频讲解全部1376款红白机游戏。大家好，我是雷文，欢迎收看红白机游戏终极鉴赏系列，今天是第9期。随着1985年任天堂和三方厂商在游戏阵容上持续发力，加上 NES 在北美上市，主机出货量开始指数级增长。时间来到1986年，红白机已经开始从选择性消费品走向了家庭必备品。在这一年的2月，任天堂发布了磁碟机系统，一度对它寄予厚望。虽然磁盘的成本比卡带低很多，但由于读盘时间长、盗版问题、磁盘本身技术的变革、游戏厂商的利润，再加上卡带技术的进步等多重因素的叠加，磁碟机从发售的第2年就进入了一种要死不活的状态，并一直持续到红白机的生命周期结束。不过从它发布后也产出了不少好游戏。这一期我们要一起看看1986年第1季度发售的作品。冰封，这是科乐美1985年发行的一款垂直滚动飞行射击游戏，4年移植到红白机上，后来也被多次收录到科乐美的经典游戏合集中，在日本还催生了动漫改编作品。作为飞行射击游戏，这部作品采用了可爱搞笑的风格，不管是主角、敌人还是场景都是如此，这在当时是很新鲜的创意，可以双人同时游玩。1P 控制的角色名就是游戏名 Twin Bee， 而2P 角色叫做 Wing Bee。攻击方式一种是普通子弹射击攻击空中的敌人，另一种扔手雷攻击地面的敌人或建筑。游戏最大的特色就是强化道具的铃铛系统，严谨的说法是钟铃系统，丰富多变，十分吸引人。通过射击隐藏在浮云中的铃铛出现后，反复射击铃铛可以改变颜色，白色铃铛升级武器的威力，蓝色铃铛可以加速，最多提升5档速度，红色闪烁的铃铛可以让飞船增加镜像，也可以加强火力。另外一种红色的铃铛不闪烁，可以提供屏障保护。如果击中铃铛次数过多，它会变成一只蜜蜂来攻击玩家，消灭蜜蜂可以得到高分。除了在空中，从地面上也能获得道具，如3项攻击的超级糖果，全灭屏幕上敌人的星星，还有几种水果作为分数奖励。游戏里还有一个比较特殊的设定，被敌人的子弹击中会失去手臂，不能扔手雷，但不会直接挂掉，会有一次等待救护车救援的机会，如果成功可以恢复。游戏一共有5关，前4关的 BOSS 每关都是敌方的一个将军，攻击方式各不一样。第5关面对的敌方最终 BOSS 香料王，通关1轮后开始循环，难度上升。这部作品画面的可爱卡通特点十分突出，每一关的杂兵设计也都不一样，敌人种类加起来一共有几十种之多，场景绘制也很精细。游戏音乐优秀，整体几乎没有短板。对科乐美来说，这款游戏的制作经验让他们后来几年的卡通风格作品别具一格。80年代中后期红白机上的这类游戏，有时候看看画面和音乐就能判断是科乐美出品。个人评价4颗星。孙孙原版是1984年卡普空发行的街机游戏，后移植到红白机平台。很明显，游戏的设计灵感来源于《西游记》。游戏的主角就叫做孙孙，在日版里他被设定成了孙悟空的孙子，可以双人合作游玩。2P 角色叫做屯屯，相当于猪八戒。故事背景是三藏、河童、马都被大魔王掳走了，剩下的孙孙和屯屯踏上了前往印度的旅程，要打败大魔王，获得佛陀的卷轴。这是一款横版射击游戏，游戏的画面从左往右强制滚动，每关的场景都被分成了6层平台，偶尔会有些缺口，可以在每层之间来回切换。场景里地上有很多不同的图案物品，代表了不同的分数奖励，从几十分到1万分不等。随着场景的强制滚动，玩家要一路消灭敌人到达终点过关。敌人的种类加起来有10种左右，每关的玩法、关卡设计都类似，总共有19关，完成后会来到佛陀处拿到卷轴，随后出现通关画面。不知道为什么这款游戏的街机版和红白机版当年的媒体评价都比较好，认为具有中上水平。我只能猜测是游戏角色本身比较讨喜。个人感觉这款作品非常平庸，玩法也比较单调。游戏评价2颗星。
七宝奇谋根据同名电影改编的游戏，最初发行在几个电脑平台。1986年，科乐美单独为 FC 主机开发了一个版本，内容和之前的电脑端完全不同。这是一款平台动作解谜游戏，在 FC 版中没有明确定义主角的名字，但一般认为他就是电影中的角色迈克尔·沃尔什，又名米奇，国内也有翻译叫麦基。游戏一共有6关，每关的场景都经过精心设计，依照电影中的情节，从餐厅到洞穴，最后到海盗船。每关要在带有迷宫性质的场景中找到3把钥匙，并救出1名同伴，然后开门过关。这些钥匙和同伴都在有骷髅头标志的门内，需要用炸弹将门炸开。收集齐后，用钥匙解锁固定过关场景，进入下一关。需要注意的是，如果没有救出同伴，只收集了钥匙，就不能进入最终的海盗船关卡，会回到第一关场景开始重复。游戏中的敌人主要是3种颜色的老鼠和弗拉泰利家族的成员。老鼠可以用踢腿攻击，红色老鼠一击消灭，黄色要打2下，白色老鼠击败后会掉落十字架，可以短暂无敌。消灭老鼠会掉落炸弹，也可以用炸弹消灭敌人，但弗拉泰利只能暂时延缓他的追击，无法消灭。后期还会出现骷髅敌人和幽灵。最后一关海盗船还有章鱼和飞鱼敌人。除了主要道具炸弹外，还有很多道具和物品可以收集，拿到弹弓也可以攻击，但有数量的限制。场景内很多地方都有钻石，大多数需要做动作出现，每集齐8个钻石血量回满，也可以通过血瓶道具回复血量。前5关每关至少有1个隐藏的特殊道具，是一个白色布袋的图案。收集到所有道具的话，画面顶部会被铺满。耳机可以抵御弗拉泰利的声音攻击，耐热衣不怕火焰，防水衣不怕蒸汽、水滴、瀑布，头盔不怕落石，鞋子可以在固定的区域跳关，背包增加1个炸弹的携带数量，铠甲可以抵御后面关卡中不怕踢腿的敌人。所以这些道具可以大大降低游戏通关的难度。另外，在每个关卡还有隐藏的分数奖励，都是科乐美其他作品中的角色联动。通关后还有一段经典的地狱船远航的画面。作为一款电影改编的游戏，这部作品在各个方面素质都堪称上乘。唯一一个小缺陷是游戏的动作属性不强。熟悉了场景中的道具位置，通关后重复游玩的乐趣会大大减弱。个人评价4颗星。塞尔达传说，塞尔达系列的第一作，86年2月21日作为磁碟机系统的首发护航大作发布，4年推出美版和欧版的卡带，日版卡带作为磁盘的再制，到了1994年才发布。因为磁碟机在国内并不流行，估计很多朋友跟我类似，玩到这作的时间比较晚，拿到了一盘红白机卡带叫《东方的传说》，很久之后才明白原来玩的是初代塞尔达。这作由宫本茂和手冢共同完成，游戏的故事背景基本上人尽皆知。在海拉尔大陆，玩家控制主人公林克，收集8块智慧三角力量碎片，从反派盖农手中救出塞尔达公主。游戏结合了动作、冒险和角色扮演要素。初代的海拉尔大陆上，地图以滚动切换的方式分割显示。游戏开始时，林克只有小盾，进入第一幕地图的洞窟中可以拿到剑。商人和居民会用带有隐含意义的话语指引林克，这些人分散在各处，隐藏于山洞、树丛或是墙壁与瀑布后面，需要先找到8个迷宫的入口，收集8块智慧三角力量碎片。每个迷宫都是独特精巧的设计，怪物也与户外的不同。全部集齐后，进入第9个迷宫，拯救塞尔达公主。通关后可以进入里塞尔达模式，再次开始游戏，提升难度。这作中所有的基本要素、道具系统在后面的整个系列中一直延续下来，并不断发展，如拿到剑时的蓄力攻击、收集的回旋镖、魔力笛子、多种购买物品、增加血量上限的爱心、丰富的隐藏元素等等。初代的全球销量650万份，虽然不及超级马里奥，但它的素质和成就已经无需多言。作为任天堂的另一个伟大 IP，如果说马里奥系列是普及度最广的大众宠儿，那塞尔达系列更多的肩负着创新开拓的职责。
我们见过太多几十年以上的经典老 IP 从鼎盛走向没落，最终沦为边角料。唯有塞尔达这个 IP 能在诞生超过30年后实现逆生长，凭借荒野之息彻底破圈，达到一个新的高度，让从未玩过游戏的人也知道了它。这背后是多年的技术玩法不断的创新尝试，坚持做好游戏的沉淀与积累。罗马不是一天建成的，当帝国变得强大，回头看看通向罗马城的道路无比坚实。游戏评价5颗星。马戏团，英文名字直接翻译为小丑查理。科乐美1984年的街机游戏，1986年 Soft Pro 在红白机上发行。与街机版相比， FC 版减少到5关，少了蹦床和水上蹦床2个项目。游戏玩法简单，很容易上手，在横向卷轴场景内移动，利用跳跃躲避或者越过各种障碍。每关有时间限制，走完目标距离登上台阶过关，享受观众热烈的掌声。第一关踩在狮子的背上，跳过火焰和移动的火圈，有时出现较小的火圈挂着葫芦，拿到有额外加分。在火焰处反复横跳，还有5000分的隐藏金币。第二关走钢丝，跳跃躲避移动的猴子，有普通的猴子和蓝色快速猴子。第三关滚球跳跃，从第一个跳到另外一个，隔一个跳跃可以获得500分的奖励。第4关骑马，跳过蹦床，左右方向键控制速度的快慢，在蹦床上连续跳跃有分数加成。最后一关荡秋千也是最难的一关，从一个荡到另一个，时机不好时可以利用下面的蹦床过渡。全部通关后开始重复循环，关卡难度上升。虽然是个小品级的游戏，但却是许多玩家童年的欢乐记忆之一，也是合集卡带的常客。那个时候是朋友聚会、合家欢乐必备的游戏。个人评价3颗星。忍者服部君，忍者修行之卷。哈德森此前在 FC 上发布了9款移植作品，这是首款原创游戏，改编自当时藤子不二雄的热门同名动漫。游戏只发行了日版，但凭借着动漫作品自带的人气，在日本的销量达到了150万份，总销量榜上排名第22位。看游戏名就能知道，这是一场服部君的修行之旅。玩家控制的服部君在横向卷轴的关卡内移动，常规武器是发射手里剑攻击。除此之外，他还拥有11种忍术技能，显示在画面上方的方格内，但都需要通过拾取卷轴才能解锁。消灭掉敌方头戴橄榄球帽子的机械忍者会掉落卷轴，但有时会掉落青蛙。顶部的方格被填满就可以使用忍术，用选择键移动光标，B键释放忍术，用掉的忍术会被重新锁定，直到再次获得卷轴。忍术的类型丰富，名字也都很好听，如暗影之术可以加速移动，高飞之术提高跳跃力，雾影之术可以暂时隐形，还有些攻击的强力忍术如火球术、八方手里剑。游戏里角色的血量用力量的力字表示，收集一组画面的水果就会出现力字，可以补充力量。另外还可以收集竹筒鱼，很多都是通过跳跃在树枝上获得。每收集20个竹筒鱼会有30秒的无敌时间，此时人物会变成闪烁的金色。还有一些固定的隐藏内容，如高桥名人，找到他后反复用手里剑射击，可以让他惊讶地飞起来。游戏一共有16个关卡，整体的难度较高，操作人物的惯性很大，移动速度也比较慢，需要熟悉场景内容后合理的使用忍术才能通关。游戏的很多地方都忠实地再现了原著，抛开漫改作品相关的部分，整体素质中规中矩，个人评价3颗星。战斗直升机，泰东公司1984年推出的街机游戏，后来移植到 FC 和其他家用电脑平台。这是一款垂直卷轴的飞行射击游戏。虽然泰东在制作飞行射击游戏上很有2把刷子，产出过不少好作品，但人有失手，马有失蹄，这部作品就是个例子。玩家控制着直升飞机战斗，目标是消灭超级大国 S 建造的巨型基地。
并挫败其称霸世界的野心。飞机有2种攻击方式：普通子弹攻击，在左右移动时发射子弹会有略微的偏移效果；跟踪导弹攻击非常强力，快速跟踪敌人可以百发百中。阶级版中有一个减分的设定，如果击中场景中的房屋或者是非战斗物体会扣分，同时增加难度。但我在游戏里反复确认了好几遍， FC 版貌似并没有这个设定。摧毁建筑后仍然有加分，偶尔可以救起场景里的小人。游戏中仅有的亮点可能就是隐藏的美人鱼，击中特定的位置，美人鱼就会出现，摆出性感的姿势向你招手。拿到特定颜色的美人鱼会有一段无敌时间。这部作品十分平淡，除了获得无敌美人鱼有几秒钟的 BGM， 其他的时间都没有任何音乐。游戏从头到尾也几乎没有节奏的变化。另外，螺旋桨旋转时的音效会持续的一个频率输出哒哒哒哒的不停的响，时间长了会有种催眠的效果。游戏评价2颗星。梦幻仙境，这是一款从电脑端移植过来的游戏 ，TNE Soft 开发，红白机上日版由东芝 EMI 发行，美版由富士产经国际发行。这部作品在电脑端很受日本玩家欢迎，总销量超过了200万份。这是一款动作角色扮演游戏，讲述了在仙境王国拥有3颗魔法宝石，其中1颗被偷走，封印恶魔的力量消失。恶魔瓦拉利斯出现，用魔法将安妮公主变成了3个仙女精灵，藏在王国的某个地方，并释放了一群怪物统治了王国。年轻的骑士吉姆开始为和平而战。之前的节目介绍过一部作品《迷宫塔》，这款游戏借鉴了它不少元素。这里人物有了等级的概念，屏幕右侧显示属性，包括生命值、力量、经验值和魔法值。消灭敌人累积经验升级可以提升力量值。下方的粉红字显示法术列表，选择键可以让你查看物品，调整游戏的速度，保存游戏。默认状态下人物处于防御模式，碰到敌人后按键切换成攻击模式，接触敌人即开始战斗，没有攻击动作，通过音效和右侧的怪物血条表示攻击状态。游戏中只有1种治疗道具，但也可以根据地形自动恢复生命值和魔法值。如果从背后或侧面攻击敌人可以增加伤害，还可以使用魔法攻击，但也没有动画效果，单纯用怪物身上的方块闪动表示。整个游戏流程大致就是在大地图上找到各种迷宫入口，消灭里面的怪物，收集道具，进入最后的迷宫，消灭恶魔，救出公主。游戏的设计平衡性很差，需要反复刷怪升级。迷宫单一，基本都是一个方形场景内一些围栏形成道路，完全没有探索的乐趣。加上没有战斗动画和动作，音乐也很单调，玩起来十分乏味，整个就是动作 RPG 的空架子。唯一值得肯定的是一些玩法要素，如自动恢复血量的设定，被后来的一些游戏借鉴采用。个人评价2颗星。巴特龙战机由东映动画发行，这是该公司的游戏处女作，一款横版飞行射击游戏，很多地方借鉴了宇宙巡航机的设计。玩家控制飞船在美关里消灭一定数量的敌人，就会进入下一个场景，直到最后击败巴特龙。飞船只有1种攻击，同时发射子弹和导弹。画面正上方有一个雷达显示敌方情况，按 B 加方向键可以发射闪光弹，清除屏幕上的敌人，但会消耗能量。能量显示在画面左上方，会随着时间的推进逐渐消耗，能量耗尽被敌方击中或发生撞击都会挂掉。可以通过蓝色胶囊补充能量，另外还有黄色胶囊，获得后一段时间内无敌。场景中有些地方会出现考拉，拿到增加1条生命。玩家的飞船来到画面靠前的位置会加速，飞行速度变快，来到画面后方速度变慢。游戏中还可以掉头飞行。消灭最终 BOSS 后没有通关画面，会直接飞到后方开始场景循环。这款游戏质量比较低，场景画面角色设计都很抽象，音乐也很一般，飞行速度变化时的手感有些特别，其他方面基本上算是宇宙巡航机的粗糙模仿。个人评价2颗星。
组合金刚这部作品由日本物产开发发行，这家公司以开发18禁和麻将游戏为主。1985年发布街机版，4年移植到红白机平台。剧情设定是玩家驾驶着 Megamax 飞船对抗外星生物，最终要消灭计算机巴比伦。游戏是横版射击类，采用了一种介于侧视图和1/4视图之间的独特视角。由于使用了透视原理，前景中的地形较宽，而背景中的地形较窄，但是角色的大小不会改变，可以通过偶尔出现的传送门在地表和地下区域来回切换。游戏最大的特点是能够拾取3种不同的身体部位，腿部、头部和波束枪，组成一个巨型机器人。每拿到一个部件，火力都会增强，但由于体积变大，也更容易受到攻击。如果被击中 Megamax 的一部分就会爆炸，但只要还剩一个部分就不会挂掉。游戏有4个场景关卡组成：草原、沙漠、海底，最后来到机械都市。小时候玩这款作品印象很深，倒不是因为它有多好玩，而是机器人组合完成后在屏幕上显得非常巨大，胸前再加上一个发射波纹的大炮，造型太过古怪，而且缺少机甲设计的美感。玩的时候心里总像有一个石头堵住的感觉。游戏本身的画面和音效都很一般，敌人设计也很普通。个人评价2颗星。组合摔跤 Data East 1983年的一款街机游戏，移植到红白机后，日版由南梦宫发行，美版 Data East 自己发行。游戏是职业摔跤比赛，玩家控制2名职业摔跤手和对手比赛，目标是赢得36轮成为超级冠军。操作方式是这部作品的最大特点， A 键用于出拳，如果距离足够近，会有一个基本的擒拿动作，与对手接触后会突然中断，并弹出一个文本菜单。在这个菜单中，玩家有3秒的时间滚动并选择一个动作指令，如果超时没有选择，会被对手反制动作攻击。有相当多的招式类型可选，包括锁喉、背摔和套索等，但实际游玩时更多的是靠运气而非技巧。攻击动作会自动执行，然后按这种模式继续比赛。如果能量值过低，可以前往角落换人登场。如果在离擂台绳索太近的地方施展招式，可能会将对手或自己完全击出擂台。此时屏幕变为测试图，台下的摔跤手有20秒钟的时间重新进入擂台，以免被罚出场。随着获胜轮次的增加，从日本级到欧洲级、美国级、世界级、超级，第36轮获胜得到超级冠军通关。这款作品如果给到摔跤迷来游玩，应该还能获得一定的好评。在动作指令菜单上选择丰富的招式名字，然后施展，有一定的吸引力。但游戏画面素质实在太差，极其抽象的图形、人物动作说是 PPT 都高看了它，简直是静态图片的组合，再加上周围观众几百个克隆出来的脑袋，让人完全没有玩下去的欲望。个人评价2颗星。86年第1季度发布的游戏不多，有优秀的作品，也有几部烂作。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如果您喜欢，还请3连支持。咱们下期再见。